小儿咳嗽带血丝是怎么回事儿？咳嗽呢，是我们人体清除呼吸道的分泌物或者异物的一种保护性反射的动作，有对机体有利的一面。但是呢，如果是剧烈长期的咳嗽呢，可以导致呼吸道的出血。如果是咳嗽的压力过大，导致了毛细血管破裂，那么这种情况引起的咳嗽痰中带血丝呢，一般是没有什么大碍的，只要继续抗感染对症治疗，随着原发病的好转呢，痰中带血丝的这种症状就会慢慢的消失。但是如果一旦孩子出现了卡血，或者是卡血淋块，卡出的血量比较大，这时候我们医生就需要高度警惕这个孩子是不是合并有支气管扩张，或者是发生了一些比较特殊的感染，比如说我们的肺结核杆菌的感染，最常见的症状呢，也是引起一个痰中带血丝，甚至卡血，甚至卡血淋块。如果家长发现孩子痰中带血丝，或者是卡血，甚至血淋块的时候呢，应该及时的把孩子带到医院进行一个进一步的检查，以免贻误诊断的时机。